这个有意思啊，朋友们，追觅，就是那个造扫地机器人的，大家看，对吧？然后他现在也开始造车了，但是你别说，他这些车造的还确实都挺帅的。你看他这次展台上展出的全都是各种的跑车。但是我转了半天，我现在都没看明白它的车标长什么样。它这个车标现在都没有。目前来看，应该是对吧？这个是一个类似于 SUV 的造型，然后对开门的设计。展台中心这儿有一个这个跑车。电车为什么最好卖？因为买电车的人，这里面相当一大部分人他是没有脑子的，没有脑子的人是最好骗的了，甚至都不需要你骗他。为什么这么说呢？那你坐在车里面，你全家都坐在车里面，你是怎么敢把你全部的身家性命交予一个尚未成熟的所谓的智驾系统？你以为靠那几个所谓的激光雷达、所谓的视觉算法就能够保证你行车的安全吗？网上搜一搜，现在有多少交通事故，多少荒唐的交通事故，本可以避免的，都是因为由算法和自驾造成的。然后我们再说第二一点，很多人虽然长得老实，但是他脑袋里是一团浆糊。资本宣称的所谓每公里2-3分钱，然后他就鼠目寸光，目光非常的短浅，他就相信了资本的宣传。那实际上呢，很多人忽略了电车后续的维护成本是非常高的。我举一个相当简单的例子，网上你们是不是经常刷到新闻，就是电池稍微磕碰了一下，电池没有损伤，哪怕是电池护板的卡扣损伤了，然后厂家要求你换整个电池包，那么费用可能是10几万，就连保险公司都不愿意承担这部分钱，他要求你把车子报废，他给你走全损，然后他把钱赔给你。然后假如你后期没有保险，或者说买不了保险，或者是说你的保额不能够覆盖这一部分后续的维修费用，那你怎么办？电池在后续它极容易短路老化，电路老化的短路了，它自然呢，你自己的财务损失无所谓。如果说停在小区的地库里面，把旁边邻居的车子贵重的车子烧了以后，你能承担得起吗？所以说啊，很多人是鼠目寸光，只在乎眼前的利益，完全不考虑后续的后果你能不能够承担。那电车真的完全就不能买了吗？那肯定不是这样的。比如说你每天的通勤距离是50公里甚至100公里以上的，那你就值得买一个电车，因为在几年的时间，你就可能会因为通勤成本降低，而把你这个车子的成本、使用成本降得更低。还有那些跑运营的、跑货运的，那些跑运营的一年要跑10多万公里，那他2-3年就把这个成本收回来了。那你说他该不该卖电车？这部分群体是最应该买电车的。你那些1年1-2箱油的，每天就开几公里、10几公里的，1年1万公里的都开不了，那你买什么电车，对不对？那有钱人买电车，他试错成本低，他有钱，他开一段时间期限过了，他重新换就行了。但是你普通人花20-30万去买电车，你买的就是资产负债，你买的就是一个累赘，你买的就是一个隐患，买的就是一个祸害。然后啊，资本炒什么？我们越要理性，越不能跟风。前几年资本推房产、炒房产，很多人是不是在里面栽了大跟斗？那现在资本推这个电动汽车，铺天盖地、满山遍野的都是说电动车好，没有一个人说电动车坏。那你自己有没有独立的思考过，电车有哪些优点，有哪些弊端，符不符合你自己的使用需求和使用场景？我经常说啊，脑子是个好东西，可是很多人有，但是他不用。